大家好，我是木主匠人。有一些网友问我一些就是推台锯的相关结构，我这是赶上这个要安装，顺便给拍一下，看一看，大家做一下借鉴。现在呢，看到呢是这个推台呀，这个推台的滑道部分。现在看到这个主画面上，这就是这个推台锯这个主框架。我一会儿分别这个部位给讲一下。这个是在这个推台都上好以后，能开到这个样子吧，就是为了便于装卸这个锯片。推台锯呢，这个精密推台锯啊，主要是切割这个饰面类这人造板材。所以它就分了两组锯片，一个主锯，一个这个副锯，这也就是划线锯。这是，这个调这个锯的这么左右的是靠镇定这个是最后固定它，调好距离以后把它一拧。这个是推台锯主框架的基座部分。我们这个滑道啊，要通过这个螺孔，总共是3个长条形螺孔，从这里头这个位置打开以后，把它固定上，就是滑道上底下有3个底座是跟它相配的，并且靠这个就是螺杆啊，推动它调整这个与这个锯片啊这个的平行度，这两边有这个螺杆。这是滑道的上部2根滑道，这就是圆棒滑轨。这个呢是起到这个推台呀，这滑车啊，这个到这个位置时候，就是一个起定位缓冲作用。这个条呢，就是每一个位置都是锁定以后，限定这个推台的位置。这是。刚才说了那个主框架，现在看一看这个面儿上，这个下面啊也有这个相应的这个位置。就把这2颗螺丝给它拧上。这是锯的另一端，也就是后端。这是一个滑车，是上下滑轨之间的这么一个滑车，就是靠这个滑车，来实现它这个2倍的推台的运动量。我用这个木头啊和板凳把这个推台一块一块、一点点的给垫高了。这个滑车啊，放在这个滑台的中间。我这是左一，在卸的时候都已经给打上号了，这就便于这个重新安装的时候，好找一些。因为这个东西啊，都是标准件可互换。
但是就是说，以前工作当中啊，养成这个习惯了，拆卸的这些物件都得做上记号，这就是提高工作效率。这个啊，我想在这插一下，就是说我刚才就是自己去搬这个这个滑台这个动作呀，我希望大家不要模仿，尤其是小孩儿，或者是老年人，因为这个用力啊，容易出现事故，我想提醒一下。咱们再说正题，说这个轮子啊是个偏心轮，是个偏心轮，能看着吧？这一动你看是偏心，为什么是偏心呢？它偏心就是说它靠这个偏心来调整它与这个平行轨道之间的距离。如果它不可调的话，可能用一阶段一磨损了，间隙大了，这个滑台可能就要下坠。或者叫下沉，这一下沉的话，这个切起来可能就是不太规范了哈，不规矩了切出来的，所以用这个偏心的，这个啥呢？就往这个下面这个上，我就做一个，我就录上一个就行了，我就不再多。你看，就是这么个拧上以后，推上来，现在这个缝隙啊。我调一下，把镜头拉过来，看看现在哈，现在这不还有这么大间隙吗？就是通过这个现在这个没拿扳手啊，不方便，得拿扳手这个薄板扳子调整一下，把这个起掉。这个是，就是说调整一下以后，看着了吧？这样就间隙就小了，看着没？得能记，就说这间隙要适当，太紧了的话也不行。哎，这样就挺好，到头上不转了，刚印进去就开始能动，用手拨一下不动就好，就正好。我要提醒一下，就什么呢哈？现在这个情况下。可不要把这个拉出来的过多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现在只是扶搁上了这个轮子啊，也就是说这个固定的，它还没有那个固定好，拉多了以后它就掉下来了啊，必须得两头最少是上两，就是一组，就是左边一个右边一个，最好是上什么相邻这个两组4个都上以后。再大幅的就可以拉动了，这个安全这个一定要注意，不也掉下来，这个非常危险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内容啊，就到这里了，因为下期啊，我们是调整这个大靠山这个靠齿。好了，欢迎观看，咱们下次再见。